刚刚结束的英超第28轮比赛中，曼联队内的比利时前锋卢卡库终于获得了机会，他也抓住的来之不易的首发机会，上演了梅开二度的好戏。不过即便如此，卢卡库也高兴不起来，因为他依然需要担心自己的首发位置，因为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只要拉什福德健康，卢卡库就是替补。卢卡库是曼联历史上最贵的前锋，同时也是比利时国家队的头号前锋，这样一个球员肯定不会甘于替补，而卢卡库也开始考虑自己的未来，如果后面的比赛中索尔斯克亚不能给他充分的出场机会的话，他会在今夏考虑离开曼联前往意甲踢球。英格兰媒体报道，卢卡库已经和意甲的尤文取得了初步联系，如果后面两个多月的时间他依然是替补，他就会寻求加盟尤文。虽然此前国米等球队也希望签下卢卡库，不过卢卡库只想加盟尤文，因为他是 C 罗的粉丝，他希望可以和 C 罗一起踢球。同时一位老特拉福德的工作人员表示，卢卡库一直都非常喜爱 C 罗，他是 C 罗的忠实粉丝，这种情况下他想去尤文就不那么令人意外了。而近期尤文也在寻找前锋，目前尤文队内的曼朱基奇已经逐渐老去，还有传闻迪巴拉可能也会在今夏离开尤文，无论哪种情况，尤文都必须寻找新的前锋，而卢卡库就是最好的选择。同时曼联也一直在关注尤文的迪巴拉和道格拉斯科斯塔，如果届时卢卡库真的寻求离队的话，那么曼联和尤文或许会酝酿一次互换也不一定。